你好，雪健老师，您刚说那个没想过一夜成名，您看您现在已经成名了，这是让很多年轻人甚至很多演员很羡慕的。其实呢，我跟您一样，也从农村出来，做过煤矿工人。我上了不到一年时间，有一天我非常就清清楚楚地看着我一位同事就压到了我的面前，让我彻彻底底了明白我的生命一定要有梦想，我一定要去追求它。我就这样出来了。当我来到北京的时候，我演的第一个角色是吴京脚底下一个死尸。到第二年的时候，我演到了第一个男一号。您猜我当时男一号拿多少钱？4000块钱。像您这样德高望重有名气的演员，在我们戏里边只拍了4天，拿走了好几十万。当我去跟出品人制片人讲的时候，他们说钱儿都被腕儿拿走了。那我们在处于演员处于这种的情况下，那我想我们应该去得到一些名气吧。您觉得成名对演员重要吗？也要孤立的看成名，没有任何作品什么也没有，成名重要那是瞎掰。这个演员这个职业肯定希望得到更多观众的认可，主要是你演的戏了，我们追求希望是忘记这个演员，记住他演的戏，这是一种境界。如果你不想达到一个境界，那你也成不了事儿。我还可以说，你说4000块钱，你知道我90年演这个《渴望》拿多少？加上奖金，8000。您看，像您那是在不愁吃喝的情况下，我拿了4000块钱以后，我跑了很多剧组，人家嫌我没名气，然后还是不用。您猜我干什么？我不愁吃不愁喝，那我之前呢？你不了解我的，对，过去啊，我没当演员的时候，我在部队是经过生死的。对呀、啊，在部队是。你看到的是成了名之后的李雪健老师。打坑道，在打坑道的时候塌方，这个塌方怎么办？你就得冒着生死往里冲啊！那多少战友牺牲在里头，尸体都出不来。你像我们打那个水泥，指甲盖儿全打掉，这些。不能说，一说了我自己心里都不爱说，我说了就感觉在炒作。是，所以说呢，我一直、就是、没有苦中苦，哪有甜中甜呢？我就问你一个问题吧，这个问题我问过很多年轻人，在开讲的讲台上，你刚才说了好多你很难受的事儿，你很苦的事儿，你现在让你很接受不了的事儿，你干得开心吗？让你再回到煤矿上，在两个当中如果选择的话，哪个是你的梦想？那肯定是演员了。那不就完了吗？你的梦想只有两个字，梦想，它是你的梦想，不是别人的梦想。如果你天天自己怀揣着梦想，但是看着别人一夜成名，看着别人拿多少片酬，你永远看不见你手里最宝贵的东西——梦想。你看一眼它吧，它是你的，其他的都是别人的。对，所以谢谢您帮我。梦想是你的，